小姑子撺掇婆婆问我要30万保姆费，却只是为了还自己欠下的高利贷。我拿不出来，她就逼着家里卖房填坑，之后还不知悔改，拿着家里仅有的积蓄，只为了满足自己的那点虚荣心，以至于最后走上了犯罪的道路。大家好，开始今天的分享之前，希望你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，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内容。嫂子，自从思思出生以来，都是我妈在照顾，你就没什么表示吗？小姑子大爷似的坐在沙发上，颐指气使地向我发问。昨晚加班加得晚，我意识还没完全清醒，一听这话，呆愣了好久才反过神，连忙讪笑着对一旁的公婆说：“爸妈，这几年多亏了你们照顾思思，我和王俊才能安心工作。你们有什么需求都能跟我提，真的。”见我表了态，小姑子顿时心满意足，满眼金光地看着我。婆婆也抬起头，一脸期待。我顿时心里一疙瘩，想起小姑子闹腾磨人的性子。一直沉默着的公公突然冲着小姑子开口训斥：“你嫂子为这个家费心费力，每个月都给我们生活费，还需要什么表示？”小姑子将手中的东西往桌上一推，梗着脖子：“你们给嫂子照顾孩子，她给你们生活费，不是应该的吗？”我说的是保姆费，我妈替她照顾了8年的孩子，按市场价最低1个月3000块钱，至少也得给30万。说着，小姑子向我理所应当地探出手，我惊得嘴巴都合不上。婆婆帮我照顾了8年的孩子，没错，但思思也不是我一个人的，也是他们的亲孙女呀。更何况我也不是在家里闲着，我也去外面赚钱养家。原先还在屋里头的老公听到了我们的说话声，快步走了出来，脸色涨红：“小月，你在瞎说什么？妈帮我照顾孩子辛苦没错，但大家不都是这样的吗？年轻人出门打工，老人在家帮扶照顾孩子。我们这些年来虽然没有每月额外给妈保姆费，但每个月生活费也都会尽所能多给，毕竟咱们这一大家子的花销全靠我们2个人挣，就连你的学费、生活费也要你嫂子出，这些哪样不是钱？给什么保姆费？不用，我和你妈不需要这个。”公公抽了一口烟，率先表态。小姑子却不愿意了，重重地翻了个白眼：“爸，又不关你的事，你自己还要妈伺候呢。我这钱是替妈要的，你没权利说不要。”然后停顿了几秒，阴阳怪气地膈应老公：“哥，你真是娶了媳妇就忘记亲娘，我这么做还不是为了让妈之后多一点保障，你就是小气，不愿意给钱。”一向温和的婆婆却突然上前一步，抓住我的手：“小玉，你要是拿不出30万，要不20万也行。我照顾了这么多年孩子，没有功劳也有苦劳，你就当孝顺妈吧。”老婆子，你在说什么？怎么犯糊涂？公公也没想到婆婆会直接要钱，立刻训斥她。小姑子则是洋洋得意地朝着我挑眉：“看吧，嫂子，妈自己要的，你还不得赶紧拿出来？”我瞥了瞥心虚不敢抬头看我的婆婆，重重地叹了一口气：“妈，不瞒你说，你让我突然拿这么多钱出来，我实在没有。这些年虽然我和王俊2个人都在上班赚钱，但是咱们一大家子开销太大，现在全家就只有10万左右的存款，其中还得扣掉下个月你和爸要交的保险和思思的课外班费用，想拿都拿不出钱。”“你胡说，我和我哥1个月加起来2万块的工资，怎么可能没钱？肯定是你自己藏起来了。”我话还没说完，小姑子立刻大声嚷嚷：“家里开支我都清楚，的确就剩这么点了。”老公站到我身后，替我做了证：“那怎么办？要不先拿5万块？小月呀，
这够不够？婆婆没想到家里经济这么拮据，转头拉着小姑子小心翼翼地问道：“够什么够？这点钱连算利息都呛。”小姑子生气地扒开婆婆的手，语气里满是不耐烦。我敏锐地挑出了重点：“什么利息？你借钱了？”婆婆察觉到我的视线，支支吾吾说不出话，索性低下了头。说话，王月，你是不是跑到外面借钱了？老公还算了解自家妹妹，也感觉出来她是捅娄子了。我实话跟你们说吧，我钱不够用，就办了校园贷，现在得还30万，你们快点给我想办法搞钱。小姑子索性破罐子破摔，将实情都说了出来。什么？你这个死丫头，竟然跑到外面欠了这么多钱，我打死你！公公乍一听，气得抡起旁边的扫帚，就冲着小姑子要抡下去。爸，欠都欠了，你打我也没用，还不得怪你们，1个月就给我那么点生活费，我不够用，不得出去借，反正这钱你们自己想办法，我先回学校了。小姑子知道他爸动真招，赶紧拿着包跑路。大家都被这个消息惊得说不出话。我思考了好一会儿，爸妈，高利贷不合法，我们可以报警。不行，你妹照片还在人家手里，万一曝光，她就名声尽毁了。她才大4呀，小玉，我求你想想办法救救她。婆婆打断我的话，哭着就要朝我下跪。我的心沉了下来，赶紧伸手扶起婆婆。那么多钱，你为难孩子做什么？赶紧起来，我们自己想想办法。公公知道为难我也想不出什么办法，扯着婆婆就往次卧走。我揉了揉发疼的脑袋，这都什么事呀？要说我这个小姑子真的是很头疼。小了老公11岁，从小就被全家宠着，养成了骄纵的脾气。我从和老公结婚后，因为孩子，公婆得搬过来住，她没办法也搬了过来，在家里比千金小姐还千金小姐，不止经常跟老公伸手要钱，在家里更是连瓶子倒了都不会伸手扶的那种，都得我婆婆跟在她后面替她收拾。考大学的时候分数不够，只能上私立本科，每年学费就2万多，公婆老了没能力，这些钱甚至还得我和老公帮着出，每个月2000块的生活费，不说多，但我们普通家庭也算够了。更何况他就在本市上学，周末也经常回来，就这，他还天天抱怨钱不够，想方设法的找公婆要钱，但他自己身上背的包贵的竟然都得1万多。我之前拐着弯提醒家里人，但每次婆婆都不相信，就会为小姑子找理由，结果现在捅了这么大的篓子，就知道逼迫家里了。我又没欠她的，还没等我们一家商量出对策，当天晚上就接到恐吓电话：王月哥哥是吧？你妹妹欠了我30万，我限你2周之内把钱打到我卡上，不然我就把你妹妹的裸照发到网络上，让大家欣赏欣赏。我妹妹才找你们借了10万本金，你们给的利率竟然翻了好几倍，这根本就是不合法的。我可以想办法还你们本金和该有的利息，但是你们私自超出的部分我是不会还的。老公已经从小姑子口中了解了，他实际上借到手的只有10万块，但是黑心的接待机构竟然整整翻了3倍让他还，这压根就不受法律保护。30万1分都不能少。王月那个小妮子已经白纸黑字跟我签了借款协议了，你们1分钱也赖不了，按期将钱打到我卡里，否则过时不候。电话里的人冷哼一声，不把我们的话放在眼里，随即没等老公说话，就直接将电话挂断了，然后发了几张打了马赛克的照片过来。小俊啊，你一定要想办法救救你妹妹，
不能让人把这些照片发到网上啊，不然你妹一辈子就被毁了。婆婆紧紧地攥着老公的胳膊，急得眼泪都快掉下来了。老公死死地捏着拳头，丧气地将头垂下。可是30万，我们短时间根本就不可能拿得出来，这分明就是催债人的坑。婆婆声音小了下来，看看我，又看看老公，你们两口子想办法借一借啊，以后慢慢还就是了。我难以置信地看着婆婆，30万呢？这可不是小数目，说的这么容易，怎么还？现在一大家子就我们2个劳动力。我冷静下来，妈，我咨询过我的律师朋友了，像这个高利贷利息是不合法的，法律上规定利率要在24%以内。其实我们只要按照这个利率还钱就行了，对方不敢把我们这么样的。他们这种不合规的民间借贷本来就是违法的，要是报警他们就麻烦了。老公被我说得意动，也点点头。婆婆却不买账，一把甩开老公胳膊，生气地指着我，说来说去你不就是不想替小月还钱吗？那帮人就是群无赖，万一要是把我女儿的照片上传到网络上怎么办？你想让小月去死吗？你可是她嫂子，你们不帮她谁帮？我好好的出主意，却没想到却被婆婆这么不理解。我按捺住内心的不爽，极力耐下性子，妈，我特意咨询过这类事情，大家都是这样解决的。再说，对方只是想拿钱，他们也不敢跟我们硬碰硬的。况且我们短时间能凑出15万就不错了，30万要到哪里找？老公也附和着劝婆婆，妈，小玉说得对，我们先把本金和该有的利息还了，对方就不会再紧紧抓着小妹不放了。谁知婆婆一听这话，立马歇斯底里地冲着我和老公喊，不行，我不管你们怎么变，一定要把30万给我凑出来，我不允许我的女儿受到一点伤害，否则我就从后主江跳下去，到时候你们到死都得背上不孝的名声。婆婆状若疯癫，眼眸赤红地盯着我和老公。我第一次看到这样的蛮不讲理的婆婆，直接就被吓住了。好了，别吵了，女儿自己干了糊涂事，你这样子逼儿子儿媳干什么？一直没讲话的公公突然开口，却被婆婆大声对了回去，我可不像你，谁更妻你不懂。公公眼神闪烁地将婆婆拉了过去，转头对着老公道，小俊，明天跟我去把老家的房子卖了吧，毕竟是你妹犯的错误，不能让你们2个承担。爸，老公想开口阻止，我决定了，就这样吧。公公挥了挥手，拽着婆婆就进屋了。我想着婆婆刚刚的那句话，总觉得另有意思，不容我多想。翌日，公公就让老公陪着开车回老家县城，将县城里的那套3居室卖掉了。因为年代比较久，而且还没有电梯，再加上急于出售的原因，只卖了40多万。一听说钱凑齐了，小姑子立刻回来了，哥，你快把钱拿给我。我赶紧把钱还了。小姑子一到家，就看到坐得整整齐齐的大家。公公冷着脸将卡放到桌上，这笔钱是我卖了老家的房子换来的，总共40多万，让你哥拿去还。你自己一个小丫头，我不放心。什么？你把老家的那套房子卖了？老妈可是答应了那套房子以后就是我的嫁妆了，你卖了我以后岂不是什么都没了？小姑子当时直愣愣地站了起来，着急地跺脚，转头痛恨地指着我，嫂子，你和我哥怎么这么自私？不就是30万吗？你们借一借不就凑出来了？为什么要卖我的房子？你真恶毒！我诧异地抬起头，没想到他竟然能说出这番话。公公则是恨铁不成钢地拍桌子，王月，现在是你自己犯了错事，将一大家子都拖下水，你指着你嫂子说什么胡话？
赶紧道歉。再说，我什么时候答应把那套房子给你？我才不道歉，我没有这样狠心的亲人。小姑子蛮横地叉着腰，并不低头。老王，女儿受了这么大的委屈，你还冲她喊什么？小俊，你别跟你妹一般见识。她心情不好。婆婆突然拉住公公，为小姑子开脱。此刻我却觉得我越来越不认识我婆婆。这2天，老公和公公回老家之后，她从不跟我待在同一个空间里。我跟她说话，她也不再搭理我，只是用一种仇恨的眼神盯着我，仿佛我才是那个害她女儿高利贷的元凶。这会子连带着我老公也不被她放在眼里。孩子就是被你这个妈宠坏的，把她给我带进去，净给我惹事，被婆婆拉着施展不开。公公只得催促她回屋，然后坐下来，语重心长地跟我道歉。小玉，我替小月跟你道歉，她太不是玩意了。这张卡明天小俊拿去取钱还了吧，赶紧把这件事了。叹了一口气后，接着说，小俊，这套房子本来我是想着你和你妹一人一半，现在都被你妹败了，是爸对不起你，剩下的钱你就拿着吧。尽管心里对婆婆和小姑子有怨气，但公公一直都是比较明事理的，我也不好发火，揪着事情不放。老公脸下表情，将卡收起来。爸，剩下的钱不也不要，但我可以先给你保管，你们什么时候要用了再跟我要也行。公公摆摆手，背着手就往屋里走了。当天晚上，我想着婆婆之前的行为，她一直以来对小姑子都是比较溺爱的，明知家里经济普通，但每次小姑子要钱还是会变招法给，实在没有就找老公要。以前我只想着是老来的女偏疼小女儿也是正常，现在再想想，她对老公母子俩其实关系挺平淡的，比较好的一点是愿意给我们带孩子。但自从她和公公搬过来之后，他们的所有花销也都是我和老公2人分担。但就我们帮她和公公交的保险费，每个月就得将近4000块钱。更何况其他开支，在这种情况下，他还逼着我和老公出30万，典型的不顾儿子死活。而且老公跟公婆2个人，我是越看越不像。我心底隐隐有呼之欲出的猜测，但没有证据的是，我克制着自己不多想。第2天，老公就拿着卡将小姑子欠的高利贷都还清了。我也重重舒了一口气，只希望经此一事，小姑子能彻底懂事，别再搞出什么烂摊子。只是之后，家里的气氛很微妙，婆婆借口身体不好，不再帮着干家里的活，也不愿意照顾我女儿了。还好的是，女儿已经上了小学，不怎么需要人照顾，家里的家务公公会干一点，剩余的我和老公回来对半做。但是平静的日子过了还没1个月，小姑子又开始变着法子跟家里要钱，说她们几个好姐妹商量好要毕业旅游，找家里要5万块钱。妈，我已经跟我同学确定好目的地了，我们打算去欧洲玩一玩，你快点给我钱。客厅里，小姑子扒拉着婆婆的手祈求着。坐在一旁的公公吸了一口烟，斩钉截铁地拒绝：“不行，什么旅游这么贵，一次要5万块，你哥嫂要赚几个月才能存下5万，钱就是这样被你霍的。爸，你什么都不懂，我们室友都要去，我也要，我不管。妈，你劝劝爸爸，我都没有出过国，求你了，你们要是不同意，我就离家出走。”以后再也不回来了。小姑子知道公公不会同意，就死命撺掇婆婆，看着架势是不同意就不罢休了。老头子，要不就让孩子去吧。婆婆有点动摇，看向了公公，去哪有钱？
全家人喝西本风，让她一个小妮子去玩。我看你真是越活越回去了。公公没想到婆婆竟然会同意这么荒谬的要求，气得立刻站起来，指着婆婆的鼻子骂人。婆婆却是不服气的冷哼：这钱让小俊出了不就行？得，这场戏估计就是针对我和老公闹的。我捅了捅老公的胳膊，老公立刻心领神会走过去：小月，如果你实在想出国旅游的话，可以先在日韩或者东南亚国家转一转，不一定非要去欧洲，这些国家离我们也近点，开销就少很多。小姑子却不领情，翻了个白眼：哥，说来说去你就是不想出钱吗？我也没想用你的，上次爸把老房子卖了，不是还剩下10几万吗？我从里面拿钱就行。婆婆眼睛一亮，也跟着说：对呀，你把给你的那张卡里不是还有钱吗？从里面扣就行了。你妹妹难得想出去散散心，咱们还是要尽量满足的。俗话说，输人不输阵，感情狮子大开口是惦记着那笔钱呢。公婆年纪都这么大了，那点钱就是预防老人生病的。结果现在小姑子说个想出国就想拿走一半，我心里只觉得异常憋屈，上前一步挽住老公：妈，那笔钱我和爸说好的，是留给你们以防万一的。全家人谁也不能动，而且小俊说的对，想出国可以先选个比较近的。我们只是个普通家庭，要一下子拿5万块钱出去旅游，是真的没有能力。我妈都同意了，你和我哥有什么权利说不？别以为我不知道，你就是想独吞这笔钱。再说，家里要是有点意外，你和我哥自己想办法呀。养儿不就是防老的吗？你就是仔细守财奴。我话刚说完，小姑子就像个炮仗似的对着我一顿输出。老公实在看不过去：王月，你看看你自己现在是个什么样？小玉怎么说也是你嫂子，你怎么能这么没礼貌？小姑子则是挑衅地望着我们：呵，别说他，你我也敢这么骂。总之无论如何，这笔钱你们得拿出来，不然我就继续高利贷。你这个逆女，你自己看看你在说什么？公公听不下去，打了小姑子一巴掌：爸，你竟然打我！你从小到大都没打过我，老头子你！小姑子捂着脸不可置信地看着公公，一气之下跑出家门。婆婆则是怨怼地望着公公，转头怨怼我：你是不是非得搞得我的家庭4分5裂才开心？不就5万块钱吗？你和小俊拿出来会怎样？我给你们照顾了这么久的孩子，保姆费都不止这些吧？婆婆的眼神刺痛了我，积攒了好久的怒气突然爆发。我极力让自己的声音平坦：妈，你给我看孩子是不错，但思思也是你的亲孙女呀，而且我每个月给你和公公交社保，1个月就将近4000块钱，每个月不多，但也会想方设法给你1、2千零花钱，还有一家子吃喝拉撒。你女儿每个月2000块的生活费，这些钱加起来哪一样不是支出？你再看看你女儿，一身名牌，一个包就要1万多，你怎么就不想想到底是谁在拆散这个家？终于把堆在心里的话说出来，我感觉异常顺畅。婆婆自知理亏，却还在嘴硬。我把小俊养这么大，他为这个家花点钱怎么了？不是应该的吗？还有，小月是女孩子，就该穿好衣服，背好包，你没资格说她。我气笑了，抱着双臂：对，我没资格评论你的好女儿，你想给她什么，我做不了主，但麻烦你做之前掂量掂量，咱们家到底几斤几两？没有公主命，却有公主病。你竟敢跟我顶嘴！小俊，你自己看看你媳妇。婆婆捂着胸口跟老公告状，老公没理会。妈，我觉得小玉说得很对，
你不能再这么惯着妹妹了，这是在害她。你婆婆哆嗦着身子指着老公，却被公公一嗓子吼住：行了，别拿着长辈的架子为难孩子，这件事我也不同意。小月就是被我们惯坏的，没讨到便宜。婆婆恨恨地盯着我，转身就走了。我心力交瘁，现在我无比确定，小姑子就是个自私自利的，她的虚荣心永无止境，又摊上婆婆这个为女儿马首是瞻的性子，以后怕是麻烦是一堆儿。那天之后，奇怪的是，小姑子再没回过家，也没有打过电话，我们只当是她在置气。直到就这样过了半个月，我越想越不对，王月根本就不像会善罢甘休的样子，而且我婆婆也是，怎么可能会一点都不担心？我突然有直觉般的让老公将公公给的卡找了出来，结果发现卡里的余额就剩10几块钱。原来如此，只有婆婆知道老公习惯放卡的位置，这钱肯定是她偷偷取出来给小姑子的。我和老公商量了一下，决定等小姑子回来将事情彻底解决。这个家不能再被她这样拖下去了。就这样又过了1周，小姑子终于回来了。她穿着一身名牌，拎着大包小包的回来了。妈，这是我给你和爸买的东西，你们拿进去吧。某些人我就没给买了，省得不知好人心。小姑子把她的行李箱打开，拿出来给公婆一人买的一条围巾，刻意漏掉我和老公。婆婆顿时乐得没边，显然没看出小姑子的敷衍。就这个料子，这个做工，估计就是临时买来应付的。就婆婆乐在其中，还是我女儿好，出去玩都惦记我，还知道给我买礼物。婆婆将围巾拿在脖子上比划，心情异常高亢。公公脸色难看的拍了拍桌子：你自己偷偷出去了，哪来的钱？你不会又去高利贷了吧？小姑子不说话，婆婆讪笑着转移话题：怎么会呢？眼看公公即将发作，我走过去：爸，我和王俊前几天发现您给的那张卡钱都被人转走了，现在就剩10几块。我想小月出去旅游的钱用的就是这笔吧？你们怎么敢把钱全转走了？用了多少？还有剩吗？闻言，公公气得捂住胸口，身子晃了晃，被老公及时扶住。婆婆被吓得不敢动，往小姑子身后躲。小姑子却只是一脸不在意的耸肩，反正那笔钱放着也没用，先给我用用。我这一趟出去才知道，10几万我们看着多，其实到欧洲都买不了什么，我已经花光了。还好这次多带，要是真的5万块，我估计都回不来了。10几万一下子就没了，这可是我们一家子唯一的储蓄。你是想害死我和你妈吗？公公被老公搀扶着，气急败坏地朝着小姑子大喊，而躲着的婆婆竟然还探出头：老头子，你别生气，小月一辈子也就一次毕业旅行，用了就用了，反正我们要有事。还有小俊，他还得给我们养老呢，你在担心什么？别吓唬孩子。听了这个奇葩发言，我心中的怒火一下子翻腾上来，梗得我一时说不出话来。妈，小妹这次用的是10几万，这笔钱对一个家庭来说都不容小觑，更何况她只是出去旅游，完全用不上这么多。你自己看看，她现在一身子名牌，完全就是拿我们的血汗钱在挥霍。这个性格不改，以后肯定会吃大亏。老公将公公扶到一旁的沙发上坐下，一本正经地劝说婆婆，但婆婆完全听不进去，胡搅蛮缠。你就是不孝，不想养我和你爸，不过就10几万，还是我们老两口的，你有什么资格说不？这钱我给了就是给了。婆婆无理由地维护小姑子，老公的拳头紧紧攥住，失落的表情撞进我的眼里。我心疼地抓住他的手，
妈，你们养大小俊，现在我们孝顺你们是应该的，但我和小俊作为兄嫂，我们并没有帮助小月的义务。他现在也毕业了，之后我们不会再给他1分钱。他要是再到外面借钱，我们也不会管了。我哥的钱有我爸妈的一份，我凭什么不能拿？我话音刚落，小姑子就不甘心地反驳我，婆婆也毫无原则地点头。小俊是我养大的，他的工资自然有我的一份，你们以后每个月都得给我钱。小俊，月月可是你妹，你要是这么没良心，我就上你们单位告状。婆婆刻薄的样子完全让我失神，理所应当的仿佛我们都是傻瓜。老公的眼神暗淡下来，妈，从下半年开始你和爸的社保就可以发了，这些年的社保都是我自己在负担，以后我不会再给你们钱了。你凭什么不给我钱？要不是我和你爸收养了你，你还不知道会到那个孤儿院呢。我们辛苦培养，就是换来你这么个白眼狼。婆婆完全没想到老公会动真格，瞬间瞪大了眼睛。小姑子脾气上来，也跟着开骂：王俊，你就是我们家养的一条狗，爸妈养了你，你做牛做马都得报答他们，不然我就闹得你们家宅不宁。我很感谢爸妈养大了我，但我从小也在尽力弥补。小时候爸妈工作忙，我就自己带你，知道家里困难。我明明有上重点大学的分，却为了钱上了免费师范，早早出来工作，养家糊口，供了你4年大学。你们的恩情我已经还得差不多了，不然你以为我能这么纵容你？老公自嘲着看着对面2人，我的心里却是惊涛骇浪。原来老公早就知道自己是抱养的，婆婆没想到老公竟然早就知道实情，一刹那呆住了。好了，你们2个给我闭嘴！小俊，既然你知道了，我也不瞒你了，是我们耽误了你。这几天你帮爸找个2居的房子，我带着你妈和你妹搬出去，你过好你的日子就行。最后还是公公站了出来，我和老公都没想到公公竟然想到搬出去，刚想阻止，却被公公打断：你们不用劝我了，我知道你俩的孝心，但我不能再拖累你们，是我没教好小月，让她变成现在这样，我心意已决，就这样办。我清清楚楚地看到公公眼里的歉意，也是，我们现在跟婆婆、小姑子闹得这么僵，再待在一个屋檐下，怕也是矛盾很多。凭什么？小姑子还想说什么，却被公公扯住。我和老公对视一眼，这样也好，大不了租房的钱我俩负担。隔天，老公就委托中介帮忙找了个房子。为了方便照顾，我们还是决定找同小区的，毕竟2个老人，我们也怕有什么突发情况。然后过了几天，公公就主动带着婆婆和小姑子搬了过去，家里彻底安静下来。我也不用每天再看着婆婆的冷眼，听着小姑子的阴阳怪气了。后来，我和老公定期每个月都会去看望公婆，婆婆在公公的施压下，倒是不会再可以为难我。只是小姑子在毕业后却没有找到工作，整天待在家，却经常晚上出门。公公为了让她改掉铺张浪费的习惯，也没再给她生活费。我们甚至想着，只要她不捅娄子，啃老就啃老吧。但是事实证明，我还是高估了小姑子的为人。当半夜接到公公的电话，说小姑子在派出所的时候，我整个人都还云里雾里。等等，我跟你一起过去吧。看着老公手忙脚乱地穿衣服，我长叹了一口气，还是一咕噜爬了起来。我们接到公婆后，火急火燎赶到了派出所。你好，王月的家属对吧？王月在春水楼阁当小姐，并且还私底下贩卖毒品，证据确凿，被我们抓到。刚进门，
领头的警察向我们解释情况，婆婆干嚎一声昏了过去，公公则是如遭雷劈地后退几步。我们都万万没想到，小姑子这样一个大学生会走上犯罪的道路。公公抓着警察的胳膊：“同志，这是真的吗？其中会不会有隐情呀？”领头的警察怜悯地看着我们，摇了摇头：“你女儿已经自己承认了，她知道这是犯罪，但她经不住诱惑。”婆婆恍恍惚惚醒来，听到这番话又昏了过去。我和老公搀着公婆，还是进了看守室。我们还是想亲口问一问：“小月，你为什么要干这么糊涂的事？你图什么呀？”一见到狼狈的小姑子，公公就痛心疾首地发问。他没想到，昔日抱在怀里的小姑娘怎么变成了现在这样。婆婆则是哭着要扑上去，小姑子眼神恍惚地看着我们，扯着嘴笑了：“为什么？还不是因为钱？你们不给我钱，那我就自己赚，这样我就有大把大把的钱，我能买名牌包包、首饰，只要是我想要的。”公公不可思议地看着小姑子：“就因为钱，你就去犯法，干这种勾当？我是饿着你了，还是冷着你了？你还想怎么样？”小姑子则是神色疯狂，咬牙切齿：“我之所以会落在今天这一步，都是因为你们不给我钱。你们要是给我钱，我就不用去当小姐、卖毒品。王富国，你自己害死了你的亲生女儿，还有你们就是害我变成这样的元凶。我诅咒你们！”小姑子阴恻恻地盯着我们，神情瘆人。是这样了，小姑子永远都是这样的性子，自己的错误从来不在自己身上找原因，而是把一切的错过都怪在别人身上。因为她情绪激动，我们被带了出来，看梁老深受打击，即将倒下的模样。我和老公还是先将公婆带了回来。婆婆不愿意死心，硬要让老公请一个律师为小姑子辩护。我们心知木已成舟，想着就走走形式，让老人死心。速度很快，几天之后，我们庭审失败。尽管公婆难以接受这个结果，小姑子最后还是因为情节严重被送进了监狱，判处有期徒刑15年。她的一辈子算是毁了。起初婆婆还会哭着闹着，怪我和老公狠心，没有尽力。我们两个对婆婆已经失望，不想再多纠缠。最后婆婆还是被公公骂了一顿。婆婆自己想不开，忧郁了一段时间，后面知道无可更改，渐渐平静下来，没再闹家里。经过此事，我跟老公更看清婆婆的为人了。要说小姑子会落到这种地步，她绝对是最大的帮凶。反正我也看得很开，也没想修补我们之间的关系。每周定期看望老人，该尽的子女义务尽到，再像之前那样已经不可能了。我和老公主要任务还是顾好自己的小家，所幸公公还是明事理的，明白老公为了他们这个大家庭的付出，也很少再麻烦我们。之后我和老公更加专注于提升自己赚钱，没了小姑子这个拖后腿的，我们家的攒钱速度飞升，生活质量一点点提高，看得见光的未来，我们每一天都充满斗志，我们都会越来越好。以上就是今天分享的故事，大家有什么想说的、想吐槽的，欢迎在下方评论交流，也更希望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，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故事内容。